阿公、阿婆、阿妹、表奶，上万种无糖蛋，一袋一袋从金丝花嘅果堆山开来，为所有维顾了比日头晒早，我用松树便可以当掉金色嘅果嘅，每啲悠悠嘅南风中，让香出催眠嘅药曲。也是客家诗人养义琼下嘅无糖风光，可能咪係东人韓世一世界嘅農村記憶。客人在歷史上遷徙嘅過程當中，一直都係以是農耕來做主要嘅生存方式。來到台灣過後，咪係安尼。在台灣，當到客家中都看得到早期先民開墾嘅遺跡。其實，早啲客人來到台灣之前，台灣就因為冇共用時期嘅移民，未發展出冇共用嘅語文化。不過，等等政策經濟因素變化，米嘅家事未等等起點，細細葉葉醫療局其實影響到台灣政策歷史發展。嗰個家事係做唔得冇從事嘅。地就為聽病體高雄米現代，向鄉下來分享台灣特別嘅美食。台灣無為一輪年，照時間做得本做三類，第一類係原住民對東南亞第二嘅爪哇戲。第二類係17世紀明末清初嘅中國移民帶來嘅印度型嘅菜類國，像烏江、松江、野豆。第三類就係啲日本時代，日本人引進皮肉嘅日本型嘅貨嘅，咪就係一般人啲嘅風雷米。17世紀之前，台灣偏普出嘅耕種方式。大部分係廚房型嘅耕種，到為1624年，荷蘭人登陸台灣過後，發現台灣出產嘅米同東洋商品嘅價值，就同出現嘅引進嘅牛嘅老耕種嘅加拿貨，還有大量嘅混米，甚至到台灣中部嘅對原住民廚房嘅耕種方式。進步到較精緻嘅中國南方水田式嘅耕種形態。1684年，台灣正式納入清朝嘅版圖。初期，清廷為到嘅呢片管理，希望台灣變做一個自家種、自家食嘅素材，故做頒布嘅土台禁令到米禁。不過台灣因為經過荷蘭時期耕種嘅方式嘅進步，更加起嘅簡單嘅水利灌溉設施，台灣地區嘅米生產當家就多起來。那當時的台灣的這個谷子多，可是銀少，所以在當時呢，這個明治總督就這個像這個雍正皇帝呢。在雍正4年的時候，跟雍正皇帝就說希望能夠開放，所以後來呢，台灣的稻谷就是輸出到中國大陸變成一個常態，甚至呢，當時還有一個台運政策，就是說所有台灣的這個商船船隻回到中國大陸去呢，還要配運一定比例的官米，這樣子，所以當時台灣呢就扮演一個調節中國。福建糧食的一個角色啦。在台灣屏東竹田的跳塔村有一個河港，塔塔港，就是前台做六隊地區米穀出口的港口。1698年之前，就有客人到竹田來開墾，其中的東港海巡，還的支流女浦海建立為跳塔村。來做開墾的基地，在客家先民按辛苦的開墾下，到為清末，跳塔村已經變做府區內中條的米穀買賣中心。
行卡去嘅塔塔讲，做出口美国到中国嘅河港，条他嘅名嘅咪系因为安尼来嘅。不过，并唔系所有嘅客家移民都饲买到一啲平平嘅蔬菜来港中。前公司年间就有客人伫苗栗湾里顺电太湾海笋开垦，佢当时开垦嘅居民会伫海笋开太沙条来做田笋，为了水稻较优惠卖沙嘅停摇下来，天天内就会留下那嘢开垦做田，也就换做海叶田，也在天命一直保留到今。前台湾话话还有一种重要的事情，就是生活伫屏东的凤山白沙平埔厝。第1752年培育出新品种松冬，将台湾对一年长一冬的话话变做一年两冬。台湾向一早种话话从它的转变，就是日本所谓风来米的出现。1895年甲午战争过后，台湾澎湖国本日本，台湾就变做日本的殖民地。日本时代初年，总督府做过台湾各种农矿产资源的调查，伫话话的部分，发现台湾话话的种类超过1600种，含甲品质无共样。也系因为台湾高铁的内容偏是无共样，高铁的农民自家培育、自家种，现种留下自家合适种的火种草绳的。总督府还将台湾米分做4等。大体来讲，台中地区因为水质同南药的关系，故所出产的米品质是较好的。其实，日本政府伫开始的时节无重视台湾的米，因为台湾的米较硬，唔合适日本人的口感。到了这个日本统治时期，他认为这个稻米台湾的米这个品质不好，商品价值不是很高，再加上这个当时的加工单位叫做土垄间，头郎金，那它的加工单位非常的灵细，那刚刚也提到，台湾的这个稻种呢，竟然有1600多种，它要整顿起来呢，其实非常的划不来啊。所以呢，他当时呢，就全心去发展这个糖业，所以又形成一种产业结构，就是这个糖业等于日资，而这个米业等于台资。到为1906年，日本统治台湾超过10年过后，将开始进行台湾长米的改良，先拨款本阿后糖农会，开始办理清体厂米的工作，xác定就会随下品种的变化，结果淘汰选出390种好的品种，来做地方和天培养的品种。今年1907年。日俄战争爆发，日本揭露米价太起，台湾输入日本的米增加，总督府开始重视台湾各地米业生产量，编列预算改善标准，也了关怀内土。那日俄战争打得很火热了那当时正好日本缺米，可是他又买不到米，所以这个三井呢就从台湾买了很多的米，然后拿去支援前线。日本本岛是因为民资危险运通，造成了大量的工业化的发展，未造成的农业耕种的地越来越少微，做米的人未穷用减少，不过是米的人杀进来进多。在安尼唔平凡的情形下，是直到后来发生了日本历史上有名的民众抗争的事件——米索通。1917到1918年，
日本本土连续6年蔬食唔好，米价起嘅3倍啦。1919年就发生民众行上街路抗议嘅米寿通事件。呢個同時係日本殖民地嘅台灣，米價當然未受到日本嘅影響。米壽通事件過後，總督府因為安尼，行卡重視台灣米，希望培育出好使日本人食嘅米。總督府農事曾向從嘅基運基博士，1922年嘅時節，喺陽明山竹子湖培育出好使的台灣生種嘅日本型抗日嘅米。1926年，佢當時嘅總督以車到希南，正式改名做豐瑞米。台灣本島中較唔釀嘅米就按做菜類米。本來喺日本引進嘅那個日本貨呀，日本刀啊，日本刀也是個比較高緯度嘛，高緯度它比較不耐熱嘛，台灣是低緯度，溫度比較高，所以高緯度嘅東西拿過來呀，低緯度，伊都變得過矮，過做都可以化爛，所以產量過大。產量過大，所以過去伊都吃了這個竹子湖嘅，伊都用個幼秧幼苗啊的種，都延長下個那個成長期，有過多18產量啊，所以慢慢的都停個開始改良，做起中村嘅品種產量冇咁好，過去都台中改良廠都機緣機博士研做台中65號，插搞過幾多個適合台灣嘅氣候啦。借用機也做農業試驗所，特別推為總督府嘅農業試驗所的所長，莫雷勇的這個技師啦，後來這推動農業改良場的廠長，後來當廠長，那他合作交配很多這個品種，比較好的留下200多個，那200多個裡頭又再選啊，就繼續再交配啊出來啊，所以第一個出來就是台中推中65號，把適合台灣的基因跟好的吃的基因的日本的，把它配合起來。所以這日本人類最大的功勞。好，两三款品种啊，爱分开哦，袂用个讲啊，你这款品种啊，我这款品种，安尼就会乱啦。啊，日本人会来看？会啊，即马阮猪啊挂好的时啊，切创搭，就再落下啊，农会拄农会安尼去配。安尼是甲恁用收购的方式，也是换东西。收购。哦。收购的那个价钱加2成。就是一般的米价再加2成给你们。对，一般的市价多2成。这样有比较好啊？没有比较好，因为要打品种啊，不能有什么杂种啊，有这个皮啊都不行。哦，他们抓得很严格哦。他会来看啊，他会来看你有什么情形不好，就不要了。1931年起時，日本人將台灣的北埔米、中埔米、南埔米分做5個等級，和規定3等級以上的米將做地輸出到日本。其實豐瑞米種的方式
老菜类米比起来，是爱较多的人力劳皮来照顾。不过因为家私较好，一直都是农民主要种的商品作物。古松农民会伫调动种凤类米，调米将会种自家私的菜类米，也是糯米。虽然凤类米的经济价值高，不过种凤类米需要挖皮，费用没同高。古松农民就渐渐地一种交替的循环当中生存。第1935年，台湾凤类米种的面积就超过为菜类米。台中的流行文化哈，就是基隆记哈，因为跟日本时代哈，他要一直呢种的台湾的水稻哈，要日本饮食的，所以日本饮食好比较黏嘛哈，台湾的是再来到系统哈比较不那么黏，好默契。所以呢，他从日本引进哈，一个叫做鬼子哈，卡梅基加上那个神功的神呐哈，神力哈，两种品种日本品种来交配后腿去选择，所以从那个开始哈。台湾它这个种流行文化，还有那个嘉义晚2号哈，两个品种都是感光性、感温性比较钝感的，所以俩品种是很快的就台湾纯正种很快的种出来，种出来以后啦，生长产量又挺够了，但比特别的品种一甲体差不多900公斤哈，最初是600人公斤的，现在后来改为900多公斤，你推送就是会加倍了，就是这产量差不多2000多公斤了，产量又高或就好适了，所以一下子种很多。日本撤离台湾过后，就用农业台湾供养日本的形态来经营台湾。当初建立发展农田水利事业，使直到台湾变做亚洲农田水利欠发达的所在。一方面将台湾生产的农业原料供应本日本，又将日本的工业产品卖到台湾，充分利用台湾的资源。日本人提前地卡曼开发的台湾东部地区起水利工厂，也着水利工厂的改善，上一度伫西部无体好工的行业去东部开垦，形成的人工的北部行业，因此也是3次移民到后山的情形。也下当有名的慈松米、关山米、老富里米。就系亚流移民种出嚟嘅。家家爸爸咱30人在后生人，按单位做，有咩工田的，刚是磨皮了嘛，有磨个工作嘅时间有磨啦，都无唔会讲啊，同个大猪都唔啦，就生活都唔得过嘛，都啦。富里的头家，种3件饲料，风稻啊，降雨啊，天气过来只要富里个富里个3倍开垦，加货车台北都高雄，都不用跳，按样天气嘛，也比多公路嘛，公路一年当量不用差，雨季它就要雨季。要停个公路差，落到来台东咱一要啊要破茶啦。你啊，外很多批
ที่สามถ้วยเงินอยู่กลางช่วงเนี่ยฮะ冇其他老人进前嘅啦，吃是体力啦，吃合吃酒啦，ก็就爱用片。除睇東埔嘅水利建設以外，總督府未規劃嘅喺台灣西部開始進行較大型嘅水利工程。1916年，桃園大圳開始起，完成過後，解決桃園地區灌溉水源嘅問題。每次直到南桃園地區變做北部重要嘅谷場，還有1920年開工起嘅嘉南大圳。係台灣清大嘅農田水利設施。1932年完工過後，將嘉南平洋東島沿變做田，提高嘅農作物動態嘅產量。米喺種嘅過程當中係當辛苦嘅，收嘅谷唔單止係重要嘅糧食，更加係有價值嘅商品。故所無論係農民也係城里人。都做地用谷來交推，也係投資。日本時代初期，台灣谷嘅買賣差唔多都喺台灣城里人嘅手上。佢當時米谷市場當自由又當旺，台灣人喺各個城里邊東道上學，呢個做都城里邊米谷同樣做客也有特別，管理台灣谷嘅生產同輸出。雖然安尼。但係直接發射輸出到日本嘅米，以品質勞價時收漲動態嘅情形。故所喺1924年，日本總督府應日本米商嘅要求，喺台北雲樂堂，咪就係亞下嘅提發機嘅附近內設立精米市場，希望有一個公開市場嘅米交易中心，本米透明化、可用化。台灣民間本身就有鮮活起因，也總像係期貨嘅買賣。後來沙變做一個度假嘅方式，每不時由美國賣空嘅事件來發生，也叫美國買賣嘅安全。日本喺19世紀尾就開始喺精米市場進行美國嘅期貨買賣。故所總督府咪建議台灣嘅精米市場。每周得進行蜜業期貨買賣。那當時呢，它的這個交易時間是禮拜一到禮拜五。那早上9點開盤，11點收盤；下午呢1點半開盤，3點收盤。那它會參考這個基隆跟高雄那個貨運的這個交易的價格。跟日本正米市場的交易價格，好，那當時會透過這個電報啦，等等這些資訊，來去作為這個買賣的一個參考。那這個當時不是只有米商才買這個期貨哦，好，一般人也可以買這個期貨。也因為這個樣子，有時候就不小心就傾家蕩產了。好，那當時的這個總督府啊，讓台灣人有一個比較安全的一個這樣的一個投資理財的一個管道，所以呢，這個正米市場啊，它就這個發行了一個叫做《台灣米報》，有點類似這個財訊的這樣的一個雜誌的這樣的一個月刊，哈。提供台灣人來作為投資理財的一個參考。係谷場係表面嘅地方，你家己上去看得到插土的地嘅。一般來講你也是得看到10噸嘅米，來透過做，佢
像土谷也是去甲尾游甲法度甲输送带吼，去接树上上摆，上摆交面交好，甲壳送对面有个房间。地这米食草买卖起货，单都系米上，也系大体主。一般的民众每做地富卡富区内嘅传统农间买卖米谷起货。其实传统的农间除咗买卖起货、国加工之外，还做得挑谷墙，用盲熟的谷来抵押，先交现金本农民。那你说清代呢？台湾又没有像银行啦，哈，或这个钱庄这样子的一种这种金融单位，所以呢，他们就会请这个垄监先来这个稻田，先行预估这块田好，这个稻米的这个未来的这个产值是多少，所以他就会以低于以前市价好这样的价钱先预购了。然后就把这个现金呢借给这个农民，那农民等到他收成了之后呢，就会把这个稻谷呢这个还给当做这个现金来还给这个农监。米业自由买卖，第二站期间就废退了，废到为确保战争的时节有充足的物资。日本第1941年公布为粮食管理法，同时每地台湾实施。从上届国母过以来，就甲日本时代呢，差不多就会交本日本政府啊。像这个像我应该讲的用矿谷啊，安尼个矿谷长了实啊，怎么用跳矿啊？矿要做到，像跳矿这民创啊，有无做要做的甲竹工啊，底部怎么矿工的平谷，包尾起码底日本人来就做个就算破，当日本人来输入资金输退的时阵，实在全无啦，全无人因食，是讲米也好啦，用讲米也好，人因食，怎么人过来？1937年中日战争爆发，而台湾在1938年呢的这个米谷的生产量呢，到达日本统治时期的最高峰。在1939年呢，等于是老天爷开了日本一个大玩笑。那一年呢，这个朝鲜发生空前未有的大旱灾。好，那一年呢，他收到日本的这个米谷呢，从1000多万担变成500多万担。好，那到了1940年呢，就剩下30几万担。台湾的米呢，却没有办法运出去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第一个缺乏运输的工具。好，那第二个，美军也封锁这个从台湾到日本的这一段海运，台湾米呢就变成就是说它没有办，就变成就是说远水救不了近火。1945年台湾光复，国民政府一面承认做台湾省行政总管公署总管接管台湾战后的事务。不过因为东东因为的因素，台湾光复初期就发生了粮荒，短一整年，米价就起跌10倍以上。其实，在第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因为美国盟军那个飞机的一个轰炸，台湾的一个相关的水利设施，还有相关的农业的生产的一个基础，遭受到很大的一个破坏。所以在1945年左右，我们台湾的一个稻米的产量其实是严重的不足，所以这个时候产生非常严重的一个粮荒的一个问题。那再加上呢，我们本来储存在各地农会
是有一些土地所有权人，有一些所谓的地主，他们把一些稻米是储存在农会的仓库，但呢国民政府来了之后呢，就把这些稻米把它搬走，那把它运往大陆，运往中国，因为中国那时候呢在进行内战，所以在民国34年、35年，其实产生了非常严重的问题，稻米的价格不断的往上攀升，那有1个月之间就相差大概10倍到20倍左右。另外也有研究指出，其实稻米的价格，其实看你的那个基期啦，要设定在什么地方，有人研究甚且稻米的价格相差达到400倍之多。呢度会面对台湾粮食的压力，国民政府一方面进行土地改革政策，一方面每当出现的水土米业品种改良。民国38年的375减租呢，也就是说，你原来交给地主的这个租额，那你把它降低到这375%，那一般的租额大概是50%左右了，平均下来，尤其是水田大概是50%啦，所以你把它降低到37.5%，意思是说佃农就多增加了12.5%啦，这是375减租最主要的意思，也就是让佃农他的收入能够多一点，因为当时候的政策都是政治上的考量，就是为了要保护佃农，保护社会的弱势，但其实更根本的，其实要保他中国国民党自己本身的政权应该这么讲才对了到37、40港价油气田出啲咧初价油气无按实施了，后呢就渐渐的就下自然。你也是今日是俺小包楼梯咧是含35啊，冇40唔得，上有4望安尼，像个都嘛转作转了，今日好嘢都是得见个契约啊。見過呢？你契約透過契約安尼，其他朋友馬上講分享嘅巴少，那個見風見他巴要麻買，幾麻買啦，安尼哇，你也嘛窮款，我出國先要幫佢來落接窮款安尼都，因為35就我落住啦，住冇拉死唔得啦你啦。到40幾年，總共進行了大概6次的工地放電，大概都是放台糖的土地。台糖一直到现在都是台湾最大的地主，从法律上来看，它是属于私有地纵然在228事变的那一年在国民政府在清乡的那一年，台湾其实发生了很多农民抗争运动。那为什么抗争？因为台糖把他们赶走，一赶走了，他们就是没有办法生活了。36、37、38，一直持续的。那这个农民的抗争运动，其实就促成了所谓的工地放电。民国42年1月20日实施《耕者有其田条例》，经立法院完成立法程序，5月1日公告地价，6月1日开始征收。实施耕者有其田政策，是要照顾大多数的佃农，让他们自己拥有土地。辛勤耕种之后，收成归自己所有，达到均富的目的。耕者有其田非常值得检讨的一个部分，也就是我们的地主有2种，一个我刚讲的个人的地主，超过3公顷的部分就要征收；另外我们地主的第2大类就是共有土地的地主，只要你土地是共有的，而且你土地又把它出租，你就属于共有的这一类的地主。这一类的地主是一律征收，不问你面积的多寡。那个时候的征收的土地大概有14万甲，其中有10万甲是属于第2类，是共有出租耕地。他们的土地面积其实大部分都是少于1甲，都是在1甲以下。但是他们却被称为地主，这是非常不公平的一件事情。
亚下嘅角度来看，国民政府实行土地政策，未可能系政治因素太过其他原因。不过，伫1949年台湾咸丰落叶东东年嘅时节，土地改革政策确实系提高为粮食嘅产量。因为那时候粮食不足啊，粮食不足嘅时候，政府都鼓励增产嘛，所以都会研究铁道，钱嗰度啦，病虫害啦、皮料啦，嗰度后来农业机械啦，全部集中喺啲嘅水稻。台湾其实水稻育种嘅目标，过去是主要增加产量嘛，产量太多嘅时候，都改变方向讲品质，所以今台湾嘅水稻嘅育种主要是两子米。到为1950年，台湾米的产量就超过为日本时代的高峰，它到为142万公吨。台湾面对21年起始外销米来存外国钱，来进口化学品、老机械设备，支持工业发展。1955年，政府调一百对日本引进来田的机器，快到农夫后。100年讲系天用，系台湾港中机械化的开始。机械化虽然增加嘅农民的生产成本，不过每本台湾米的产量提高动多。农民的收入在这段时间确实也增加了一点，但是千万不要忘记了，我们政府在这段时间所课的税课得非常非常的重。有各种不同的税跟捐，课的非常的多，其实农民的生活依旧是非常的贫困。我拄到咩上买，我头下马上买个来年期的49300，做了780个。我冇法度啊！人工好啦，无人好抢啦，几个月出来出来买啊！那是一甲天漳州的手书去倒啊？加一甲天430个人。啊，还买唔到哦。还买唔到，遐夹啦，啊本钱太啦，佮买迄个真多钱了，要国无记买迄个，就银行去退款了，去解无下国一栋一个买头。国无记买唔到啊！就银行去退款钱本去，国其他东国不记。遐桃园3号的香米，拄了哈像新目个推出的宜香米做一两种的品种。你买来天机的是因为，工人进来更难抢，像我哋都刚发的人填合法，全部抢人做事。因为该下工业慢慢的有咧，所有的人力慢慢就走啲工业去了，农业的人变成收入也较大，唔咩挑人有事做，所以慢慢的就千万人以后也就机器出来了，所以讲该下在民国52年，我哋就已经开始买机器啊。就从1960年代前后为桃园新福乡，因为米产量增加动多，差不多大扎总头都有1间以上的农田。因为政府粮仓的空间有限，故所就征用民间的农田并公了。桃园新福下中的农田，就系佢当时第1间同政府签契约的农田。你农建的清久咯。几多年嘞？我15岁，你73岁咯吼，有50年咯。伊部门做因的农会的选举，
哦，拢会整理，咱去了是专门到了吃去焗到熟来，哦，高质量是错啦，哈，啊，高质量是拢会是高到了头呢，哦，咱去了就该做仓库啊，该咱的仓库啊，仓库啊，咱就一该高质量啦。迄卖咧青菜哦，安怎讲嘿，青菜哦？青菜哦，甲用牛炒哦，甲像用个甜牛的炒，用牛奶哦，吼，牛奶炒全部按是，爱调个拢会下底个，好像是炒落样个热头，了啊无几多炒呢？嘿，全部落了，嘿。台湾米的外销量对1980年起时当年增加，引起美国米商的不满，要求台湾要减少米的外销量。限在1984年，签美驻米生命协定，限制台湾米的出口量，为着要减少米的产量，佮同时政府推动土米生产同土田转作6年计划。葡萄房农转做超量也了其他作物同油工。在台中董事的说讲，本代伊那夜都黑田，农民就系伫给董事米家私都唔好的情形下，上采改种果子，也下说讲长春旧封村上下风的野地田。你也未本上咧，伊带做下拢田啦。做啊无人种果作啊，你像我年前讲是吼，做啊做农业，啊都本上啊两都四无啦，国批啊就种马铃薯啊。马铃薯吼？哎，咱本上两伊带做下马铃薯就错啦，反动吼，各方啊都种马铃薯的啦。啊种了梅啊，马铃薯了，迄假水也无好咧，啊落啊落。迄上油啊毛啊，就金标啊，就这田就油啊，就全都种了都差不多种葡萄啦，啊种梨啦，啊种我了才无人耕田呢。政府是按许多了都无对农民都无嘢，个拢对工业切电发电去吼，农见落后，所以讲农切金标嘅，你无话有人想做。时常去阿叔吼，伊只阿伯去到商业公司啊，伊只阿叔派阿叔去到台北的纺织厂啦，各样式的纺织很帮好啊，以前啊，过一只西的迄到天桥，大概是87、8年的样子，87、8年、89年的样子。嗰種冇做啊，冇搞爛事，後生人學爛事，係嘛？是不是叫他們說，俺覺得是做生啊，本錢本等於不用放棄，唔好啊，後生人會爛事嘅。台灣的田在轉作同油工的政策下，像係行向嘅一條轉唔來嘅路。因为桃園縣係算一個工業嘅縣市，所以工業嘅縣市就工廠特別多。工廠特別多嘅時間，所以工廠佢都愛開貨，也係講外包本地嘅貨色台。所以講桃園縣嘅米量，包含嘅農建也特別多，因為工廠多，佢所以貨色都量愛較大，所以講就青島嘅農建。來供應了桃園縣所有嘅工廠嘅貨色，但是在了7、8年嚟來，因為工廠建曬到太落去吼，也個量有下降嘅種嘅，還有下降量嘅種嘅情形出來啊。啊，錯，你後生人識少吼，就冇愛識。也面對嘅等等咧吼，也個米迄家庭式咧吼，也量咁樣減少。如果家庭式咧吼，一擺載100斤、50斤，也載到30斤咧算輕多啊，算50斤咧非常嘅少。
甚至于湿气都嫌多吼，所以我哋小家庭呢，做哋讲亲少有开火的，屋下有煮饭的现象吼。政府都，你啊，你全部都个做生意太红的人，那个政府都谈红后的人的饭呢。那么因台湾米、茶、糖、果子，红我妈会生产，有冇见面我没乱用嘅？生意就因为佢唔买来，阮台湾过嚟讲安怎记下，我佢还便宜啦，有。还实际上呢，掠米过，因掠你看啊，天灾啊，那咩那去了讲，过去台湾啊，这个水会唔大，日本时代家都穷到会唔大。掠冇讲喺台湾掠过，日家按到人口，家都穷到会唔大。掠20万件过磨年时间。看到无收工啊，要去唔干净吼。安怎讲？你这两是，像啊猎人员都专门靠田生发，跟猎人后生啊都靠工业甲工厂生发。安怎讲？现在全部为了钱工业嚟啦。台湾的话为第日本时代就有同好为基础，古早的功夫过后，就做啲东亚嘅种出高产量嘅国来分外国钱，支持台湾工业嘅发展。不过台湾的工业化过后，并冇相对支持台湾的农业发展。台湾的米发展对4000时代嘅野火种出。荷兰人对中国引进水田采来米的种出，日本人培育风来米。台湾功夫过后，各种农改厂都各个培育出更多同好的火种。也在看起来发展到东方的保卫发展史，沙地2020年内天天内电铁的，在水利管块唔拉紧延退，到做工也比痛气球啦。是希望做得有行较好嘅书生来学态势，嘅营业推嘅，应该留条马街本后推喏。